下官宁海令参见。哪来的阿扎泼皮？宗亲女眷面前也敢冒渎无礼！九郎君，下官宁海见。还不与我拿下！九郎君，将这厮捆了。他看了我家命妇娘子，把他的眼珠子还出来。我自己来。郎君，此人无礼教训于您便是，若是伤及性命，回去王都是要罚贵凤仙堂的。我家娘子刀都抽出来了，没听说过修刀难入鞘吗？郎君所言极是，但是郎君与娘子游宁海，岂能被此等小人扰了兴致？拖走！这。认得我吗？认得就好，认得就应该知道，你们没有机会了。今日之后，台州跟宁海便与你无关了。随我回到黄龙岛上，是生是死，都由得你自家选。我给你1个时辰，若是想明白了，便给你一个开口说话的机会。前后左右围住，不要让跑了任何一人。诺。尔等何人，竟敢擅闯宁海县署？放肆！此乃开府仪同三司右卫大将军检校司空、镇海镇东节度衙内兵马都指挥使、诸道兵马都元帅府长书记九郎君在此。尔等宁海上下官佐辽众，还不速速出营？下官宁海县城秦鹤拜上大将军。下官未得州中牒文，不知大将军驾抵宁海，有失迎驾，还望大将军恕罪呀！大将军有谕，不知者不罪。秦县城免礼。谢大将军。还不速迎大将军入衙？请大将军。哪里来的大将军？太守。某只闻王都九郎君蒙大王教命，检校司空，提点指挥两军衙内兵马，却并未听得什么开府仪同三司、右卫大将军。阁下便是九郎君？你这话有意思，难不成你才是九郎君？纵使阁下真的是九郎君，没有大王的教命手札，便不得在此喧哗，搅扰县署，干涉地方政务。这等事体干犯国法。这些人意欲行刺，还不与我拿下！高旭好歹也是功臣子弟，诸事尚且不明，此时为难他，没有意义。无妨。九郎既然拿了他，此事就万难善了。索性吓一吓他，说不定
还需收获。郎君，全在这儿了。你那边如何？找得到吗？张某、蝴蝶都做得很平，看来是下了一番功夫。那怎么办？天亮无事，便问行谕。秦贺，下官在。今年以来，县署所制行策何在？这是这2个月的吗？是。此案人犯现下何处？此人敢犯此人敢犯的是逆案，这目下人自贾浩监房在押。我今日来，正为此人。你是沈爷？你是九郎君吧？你见过我三哥？今日在此的，若是西安侯，当是台州人之福。旁人提起他，不是孙逆，便是孙树人，客气一点的直呼其名孙本。倒是你，还记得他昔日爵位？郎君如何称呼他？他是我三哥。如今还是？有些事万古不易。郎君能有此心，足称至诚君子。方才沈君说，若西安侯在此，当是台州人之福，此言何意？郎君今日为何而来？先征后粮，填土兼并。看来郎君知道的不少。既知道，有何打算？这宁海县的账册和户贴平准相宜，看不出毛病啊。郎君看得懂户贴和账册？我当然能看懂，我只是看不破。看破其实不难。郎君看不破，是平日不离时务之故。那还请沈君提点一二。想好了？摊上这桩千古第一麻烦事，我想得好想不好，又有什么区别？地方官吏这些鬼魅伎俩，其实并不难破，倒是破了之后，才是真正的为难之事。那又如何？事情再难，总要有人去担待吧。你现在已然是方外之人，我不担待，难道真的让九郎，一个年不及弱冠的宗子，去担待啊？我就知道，你虽不爱惹事，真要事上了身，却断不肯躲事。
大王明教，捐免台州五县2年的粮赋。明面上谁也不敢违误剿命，提前收上来的秋赋，自然也不敢入到明账上。然则，官府征赋，总要有直契为凭。直契有啊，但不多，有个10-20张，要拿来做凭据，远远不够。总是要访遍民间，挨家挨户的去问去收。台州有5个县，得收到1000户以上，才好在朝堂上说话。眼下若是去民间收缴直契，怕是连1张都很难收回来。郎君能收到10几张，已是不易。这是为何？直契自然是有的，没有盖了官府大印的直契为凭，谁还肯纳粮？只是眼下这直契早已不在纳粮的民户手里了。不在民户，被官府收缴了？强行征缴，立时会逼起民乱，他们可没那么蠢。郎君，可否查验过现属存证的代契？代契？民间袋子虽多为两厢情愿，与官府无干。然则若涉及田契相押，那些放贷的大户总要到官府具结明契，以为凭证。去找那个性情的县长，让他去拿入夏3个月以来的代契来看。来，搞。这里也没有以直系为押物的文字呀。这等落下实据的文字，自然不能用。他要认真的查起来，得多少颗脑袋落地。郎君且看仔细，这些代契中的请贷人，多为世居宁海的民户和农人，关键在这放贷人。镇东军台州营田使，他们带出去的是军屯的军粮，障眼法而已。军屯存粮事关国际，没人敢动。这营田司只是做保的充人，放贷的粮食根本就不过营田司的账，营田司的账面上也查不出来。外州的大户到各县去放袋子，民户会忧虑有谋取田土之虞，自然不肯轻信。可若从中出面具名的是营田司，那些本地的民户便放心多了。那个丢了性命的陈兴，便是营田司主簿。营田司也只是浮在表面的一层而已。便以我家为例，无心省事，纵是大族，毕竟根基不在宁海。连州跨郡的到本地来放袋子兼并田土，又如何能指使得了他杜浩出面？台州营田使杜浩，杜浩乃3朝元老胡令公的内弟。依崔博士白日所见，高旭是功臣子弟，沈从约是地方豪族，杜浩是胡令公内弟。宣贵、豪强、袁荣，这块石头扔下去，掀起的是滔天巨浪。州县官府下去催缴本该捐免的钱粮，秋粮未收，民户无粮可拿，营田司便出面放袋子。只要以田契和纳粮后官府签发的直契作为押物，便可从营田司贷出粮食缴纳秋赋，本地的民户便可度过
这最艰难的下遂。其实银田司也只是个门面，作为押务的田气和支气，转手就到了真正放贷的勋贵豪门士族手里。至于官府收上来的秋赋，其实也并不入账，3成归州县各级官长虚吏分润，3成归营田司军屯粮库以济军功，剩下的4成则返还给那些豪门士族。如此一来，州县官吏得了实惠，营田司得了军功。至于国中的那些豪门士族，他们以6成的本钱赚取了翻倍的利钱，而那些请了贷子的，至少有1/3来年还不上利钱，要么借新账还旧账，要么便失去了作为押务的田土。可我吴越国怎么办？明后背了债子，甚或失去田土，那不就断了本该入库的税赋吗？郎君想明白了。那些直气到了放贷人手上，怕是拿不回来了吧？台州5个县，营田司，豪门士族，他们如同一张大网，这等掉脑袋的勾当，若是没有相互牵扯羁绊，这张网它织得起来吗？